假如草坪上出现了不同子弹组成的大风车，那么哪种子弹才能打败这只西格玛领主呢？挑战开始，尖刺子弹开始挑战。开打！金刺子弹开始挑战。 你过关！豌豆子弹开始挑战。开打！冰焰豌豆子弹开始挑战。 你过关！大豌豆子弹开始挑战。你过关！卷心菜子弹开始挑战。阳光菇子弹开始挑战。开打！川菜子弹开始挑战。 你过关！辣椒子弹开始挑战。你过关！黄油子弹开始挑战。你过关！坤坤子弹开始挑战。 银币子弹开始挑战。你过关！金币子弹开始挑战。你过关！西瓜子弹开始挑战。 你过关！小阳光子弹开始挑战。你过关！魅惑箭子弹开始挑战。你过关！毁灭菇子弹开始挑战。你过关！